玉龙那智杰吕正如攻下17分，记者黄志源社。记者年淼云高雄报道，昨中止连胜的龙头台银金碰上玉龙，仅靠杨将贾西亚独撑场面，攻下全场最高33分，但仍难挡对手多点开花，中场以68-83吞下二连败。颈部伤势仍未完全复原的吕正如惊人登场硬拼，缴出全队最高17分。玉龙此役砍进9颗三分球，他一人包办5颗，周世渊则进账13分。玉龙那智铁周世渊攻下13分。记者黄志源社。昨日才提出撤换杨将想法，玉龙却打出二连胜，金奈维尔缴出8分7篮板。执行教练魏永泰说，虽然今天奈维尔有比较清楚自己在场上需要做什么，但仍未达到教练团要求。他也感慨表示，别队都是杨将带领本土球员赢球，但我们还是得靠正如世渊。台银在6连胜后却吞下2连败，主帅韦成明说，今天输得心服口服，对手在第一节外线命中很好，也让我们追分很辛苦。面对2连败，韦成明认为并不会影响球队氛围，仍会给球员心理建设。贾西亚今缴出33分13篮板，称顺祥14分次之。台湾银行杨将贾西亚上半场就攻下18分。记者黄志源社。